但这会儿没有人，但这会儿，其实咱住这期人少是好事。嗯。嗯，那个，要在一期肯定人多，你就不能这么绳都不能放这么长。他就可以随便玩一玩，这条路都没有人。靠穿的多吗？多呀，我这穿衬衫，你怎么穿的了吗，老多？我今天五费的。我明白告诉你。你是不是傻？能穿那么多衣服？我穿衬衫正好今天。我跟你说，你都不知道，我今天出一身汗。回家洗澡，快点。出一身汗。坐。哎，这会儿挺听话。好好的。这，你只能坐过去，你知道吗？来修这个网线来了，我家这网已经成了诟病了。今天人家来修这个网线了，终于把这个网弄好，不容易啊！我听你的口音是当地的，广西人。对。是北海人吗？嗯，河谷县那边。哦，河谷那边。河谷是不是应该是北海，就属于老城那边？以前很久以前，河谷县是管北海市的，呵呵，河谷是市来的，后来才把北海改为市的。哦，就最开始河谷管北海，对，啊，现在是北海，就是旅游经济可能发展的好哈。你像你们当地人喜欢住在哪里？喜欢住在工作附近咯。啊，你这工作就是这个。一般没有，是我们只有有条件的人才有选择，没条件的话没有选择。那你看你这一个月这个工作能挣多少钱？这个看提成。哦，看提成。啊，你们这个也是就是有点像那个销售工作那种感觉是吧？也不算吧，我们只负责上门装安装。哦，安装一单完提成多少？对。哦，这样子。你像北海这边，我发现工作岗位不是很多，好像除了销售没有别的工作。那好像都是外地人过来卖房，是吧？本地很少，本地人很少卖房。对，因为本地很少有买房的，都是外地人。啊，都是外地人。哦。而且本地没有多少个人。嗯。还是外地人。情况好，那行，那就要是有什么故障什么的，啊，我们再给你打电话。打电话也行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哎呀，我家这个网啊，已经折磨我们很长时间了。最开始的时候，这个网还特别特别贵，是68一个月。网速特别特别慢。这不是一共三个屋吗？我这个屋和我妈这个屋，他们这两个网还可以。过了这面墙以后，到我姥这屋，一点网也没有了。这次第一个月免费试用，这次这网是什么呀？500G 的。500G 的。嗯，移动的吧。多少？那个多少钱啊？49。嗯。头一个月免费。头一个月免费。安装免费。安装也免费，那挺好的。看刚才那小哥最近呢，就有叔阿姨问我想来北海边养老边创业，想让自己不是那么闲，有一些事情做。这个想法呢能实现吗？我可以非常肯定的告诉大家能。但是呢，北海的工作不是很多。第一种呢就是销售和中介，这边的销售中介呢主要都是房地产销售和房地产中介，薪资什么的不是很稳定，主要是看自己能不能开单。工作呢也是比较辛苦，每天在街上拉客户，跟客户讲房看房。但是这种工作呢对于年龄是有限制和要求的。还有一种工作呢就是超市的导购，这种工作呢也是比较常见比较多的一项工作。你像超市的导购员呢，有一些岁数稍微大一些的叔叔阿姨呢也能干得了，不像中介对于年龄有那么大的要求。再有呢就是这个保洁工作了，这项工作呢的优点就是可以找一个离自己很近的一个小区，不用每天的东奔西走。但是缺点呢同样很明显，就是干的活比较累，挣的呢也不是很多。说了这么多工作呢，个人觉得呀，北海的工作不算难找，但是呢工资绝对没有像大家想象的中的那么理想。个人觉得呢可以找一份离家比较近的工作，至于工资开的少一点其实也无所谓，因为北海的消费本身就不贵。
能够锻炼锻炼身体，补贴一些家用，那是最好不过了。